今年我们在一起周年。你怎么也知道这家店？我高中时候经常去这家店。原来在几年前，我们彼此已经遇见过，已经想不起来在哪个环境下见过你，穿的衣服会是什么颜色，那天是晴天还是雨天，也许听过的名字却不以为然的忘记，多年后我们惊觉失之交臂不是没有缘分，只是没有到刚刚好的时间。在某一个独自看书的午后，在某一个独自回家的路上，那个未来要和你相遇的人，也许就在过去的某个场景里早已遇见你。你说我们是不是太晚相遇了？不早不晚，刚刚好。